好，来继续来看全台湾唯一一条为北到南的西边快速道路，年底要全线来通车，但是各路段限速无共款，民众有怨言，讲这个南口海湖段会当驶到70，但是到新丰的竹北竟然袂当超过30，来到新竹的南寮阁变50，到台中的大安阁会当驶到90。安尼连面紧连面慢，驾驶是无煞煞，阁互开超速的罚单。 无怪人会袂爽，就是这张违规的相片，互老先生真生气。当时开伫个西边快速道路新竹路段，时速是74公里，所以因为这张限速50公里，收到1800块罚单。我就是80公里，一样的路段。你一下改到50公里，你这死人命，你要花那价钱没办法去适应这1800，但是也要我2个菜钱了。 快速道路速限竟然只有50公里，老先生讲政府抢钱。不过警方表示，这个路段因为甲台15线合并，属于市区道路。它并没有一下就荡下来，而且那一边是一个经常发生车祸的地方。西边是全台唯一一条对北到南的快速道路，全线平均时速是70到80公里。南口海湖段时速有70，到新丰竹北落到30，来到南寮阁变50。 台中大安阁会当开到90，共一条路连咪紧连咪慢，互驾驶人真歹适应。到施工路段可能会有30人，到年底之后从北到南做一个调整。目前部分路段合并市区道路，速限无统一。虽然驾驶人希望西边速限爱相长，但是可能爱到年底全线通车了后才会实施。